牛骨髓来喽。再冷冷，他就是上马桶里浇的，再搁一点儿。哎呀，这牛骨髓打狗叉里出来的。多大劲儿了吧。嘿嘿，哎，看看，纯牛骨髓是这种可以拉丝儿的。这个没有，我吃过了吧？哈。感觉我感冒了之后记性这么不好呢。哎呀好。最后一个。牛骨髓。今天这个骨髓卤的巨香啊。把这个肉啃掉，让你们老说我不换道具。这个是骨头头呀，这个骨头有点黑呢。哎，来一大块，一挖这玩意儿老过瘾了。这个不用挖了，掉出来。还有一个，今天这两个巨好吃，这俩应该是一个牛的，这仨应该是一个牛的。牛骨髓，吃一个牛骨髓，好久没吃了。哎呦，一块瞬间上头啊！
哎呦妈呀！终于到最后一块了，太上头了。牛骨髓都是这个上头神器，我也来尝一下。太辣了，今天来吃个牛骨髓，吸不出来。上头神器。哎呀妈！我买的都是大个的，可大了。看能不能给它吸出来。全都是油。
整的可哪都是油，全是油。